港产片《逃者》主角叶德娴在今届威尼斯国际电影节夺得影后，亦都是香港第一人。影片取材自真人真事，讲述70岁的逃者13岁开始在少爷刘德华的屋企打住家工，直至中风入院，才同少爷讲做不下去。这个时候少爷才发觉同逃者的一份亲情有几深。有些爸爸妈妈他未必是会入开戏院的，他反而因为攞奖或者媒体的曝光，他们会专登入戏院看这部戏。逃者这部戏成本要3000万，能够开得成，除了有影视集团肯投资1/3，其余就由戏中饰演少爷的刘德华支持。及茶杯杂志这一期以传媒做主题，有文章质疑如果逃者没有获奖，在香港和大陆上画，票房未必有这么好的结果。其实有这样的机会，可能直接无声就过了。有香港本土文化特色的电影未必吸引到本地观众，反而要在外国影展得到认同，回流返港，香港人才会追捧。故事质素和导演或者是拍得好不好看呢，是要靠口碑去传颂的。因為你冇辦法喺宣傳上面話個劇本有幾好噶嘛，咁所以當口碑傳到啊，我哋聽嗰兩個人講之後啊，個決定啊都可以去睇下嗰部戲喎。你去到戲院，你已經揾唔到嗰場啦。有評論認為點樣嘅觀眾就會產生點樣嘅傳媒。最近台灣嘅網絡小說家九把刀執導嘅青春電影喺香港上映4日，票房大收過1000萬，宣告那些年嘅風潮由台灣吹到香港。大笨蛋，大笨蛋，對你對不起啊！重點是不是透過哪裡去告訴人聽，重點是你有什麼告訴人聽，我覺得那樣東西才最重要。九把刀就算不是在網絡發表，是一樣會紅的。即九把刀的有趣是，其實 是九把刀的有趣和網絡是，網絡只不過是一個平台來的，它就算不是在網絡，它就算貼在校園大字報或者是影印給朋友看，它最後都是會紅的。曾經是會考失敗者的彭浩翔認為，香港的教育模式一定程度上抹殺年輕人的創意。可能我們香港本身的教育裡面很少發展的創意，即是我們由細到大，我們所有的課文都是背誦的。有了通識教育之後，開始現在才開始訓練一些邏輯思維的東西，那可能我們就會比較慢。所以我你看我們的網絡創作其實都不是很活躍。他認為現在的數碼影視製作器材已經平民化，有志入行的青年可以透過獨立創作的方式展露實力。時事雜誌人張鼎元就認為香港傳媒要振興，觀眾可以用消費決定，引導市場創意走向。那你每一個人其實對那個社會都有責任，你怎樣去消費，怎樣去閱讀，你都有個責任在這裡。有時不是一張選票，有時候買一份報紙其實都是一張選票，你的社會變成怎樣樣都是一張選票。一個戲飛、一本書、一本雜誌的錢都不好貴，為什麼不給我機會呢？他認為傳媒業、受眾和政府都要能夠包容和鼓勵多種風格的媒體，多元化的文化氛圍，香港的文化創意產業才可以有所作為。香港分頻電視記者王嘉莉報導。